你只要跟管委会跟那个讲好，一个社区的话，因为它也是变成有点像都会型，就是社区越来越多，小的社区可能100户，大的社区可能200-300户，你可能必须跟管委会讲好，就是有课的话就 PO 上去，一下子瞬间都是，因为园区它大概都是很年轻的家长啊，就是还蛮均值的。然后还有很多活动，就是县政府啊，还有一些什么妇幼局，就是政府单位，他们其实也都有推一些什么免费的亲子活动啊，讲故事妈妈啊，征义工啊，这些我觉得都是很大的意思。那其实我现在就是在做的工作，就是慢慢把这些点串起来，文化局啊、妇幼局那些点，慢慢把名单都收集起来。对，然后我开始去做这件事情，我发现，之前。大家就有一个朋友昨天又给我一个电子书，大概58页，然后是讲0到6岁非常完整的怎么让带你的小孩子去做亲子阅读这一块。然后我觉得哇，这个礼物实在是太好了，人家也是在网络上找到，然后就直接给我。然后这个就是我打算接下来就是再去做一个 landing page， 收网页名单。你想要知道怎么带你的小孩子去？对，怎么做阅读这个工作，就是这去带小孩子做阅读，这个就是一个很好的人家搜寻的工具。对，这是有太多事情可以做了啦。然后我那天又发现一个更扯的事情，我那个才 po 2个讲座上去，一个是 Emily 老师的讲座，然后另外一个就是之前主北他请我帮他 po 的讲座，我才 po 2个讲座的讯息，结果 Google 搜寻只要搜寻竹北亲子教育，我的网页变第3名。Facebook 吗？Google。不是，我说那个你的 Facebook 那个网页。不是，blog。我的 blog，可是 blog 是有 po 那2个讲座的讯息，结果竟然还会排到搜寻网页的第3名，然后前面2名是已经过期的2010年的资讯，就是我自己都很意外，就是只要在蓝海市场里面，其实很容易一下子就冒出头。你说你打什么关键字？竹北亲子教育。就是你打竹北亲子教育，然后这6个字嘛。对。哦。还是新竹还是新竹竹北。对，我的 blog 是写新竹竹北嘛，但是我搜寻，我昨天就是有一点时间，我就随便上网搜寻一下，就竹北亲子教育，因为我最终我还是会 focus 在竹北这块市场，因为它的消费力会比较好一点。然后我就发现竟然排到第3名，我自己都很意外。可是它的浏览量才600多，对，所以根本人没有，那就我就是光那2个社团而已啊，就浏览数就600多。对，这些数据跟大家分享一下。所以啊，现在第2个，好像第2个，开第2名了。现在第2个。对，所以因为我还有很多东西，还包括亲子书啊什么，然后。大家还可以去申请那个什么博客来 APP 嘛，那个到时候都可以慢慢放上去，有很多事情可以做。对，然后老师教的真的很有效，那个老师还 Emily 老师教的东西真的很有效。因为我那个 blog 我也没有想太多，因为上一次我们聚会的时候，Emily 老师跟我讲说，讲竹北什么批文检测还是全脑开发这个关键字就很好了，我就说哦好，我就赶快就用这种关键字下去就效果就很好，就是只要专家点的话，真的是很快。谢谢大家。来，掌声鼓励。因为他有 PO 资料，所以竹北高中有打电话给我，邀我去他们那边上课。这是后续的延伸出来的。来，掌声鼓励，掌声鼓励。哎，有没有感觉到一股能量？有没有？有没有感觉到很棒的 feel 热起来？有没有？哎，这个是可以验证吗？啊？最新的见证。对啊，有网络营销有很难吗？你有没有发现刚刚婉文讲到一个非常重要的重点？重点是你要选对什么市场？你选错市场，你就算你的能力超过一般的高手，你可能还是赚不到钱，因为你挑错鱼池。挑错市场，他刚最重要的一步是什么？挑对市场，挑对产品，挑对区域，对不对？刚刚我们听到第2个重点，他刚刚只花了2-3天的时间，对不对？2-3天嘛，就来了30几个朋友嘛，对不对？那
那请问一下，大家觉得 Emily 老师她的现场成交能力强不强？强。根据我侧面的了解，讲6成是侮辱她。根据我侧面的了解，应该是有到7、8成。啊，所以也就是说，假设那一天成交真的成交了4、5笔好了，对不对？那对婉文来讲，他只是拨一拨，他可能赚多少钱？我是还没聊到那个啦，那个金额可能搞不好几万块，对不对？那他如果这场技术他这样一直办下去，一直办下去，其实还需要上班吗？应该是不需要上班。我今天本来一直在想说，风创业的这个核心理念，我本来想写说要帮助上班族脱离上班族。因为真的上班真的是就是时间就是你得活在别人的梦想，真的你的梦想都不能实现。所以我真的觉得我要好好的来讲这件事情。真的，我觉得大家要真的脱离上班族的生活。那你创业不一定说开公司当老板，不用啊。我们现在如果就是个平台，对不对？资源整个够，对不对？市场也可以赚到不错的收入，而且它还是稳定性。只要我们健在，不要健在，不健在这个系统我们建立起来还是会用它去，知道吗？对，因为系统架构已经起来了。OK， 好。那刚刚我们还有讲到一个，你有没有发现它是不是很实际的在运用什么？第一个 Facebook 嘛，对不对？在实体通路的行销，你有没有发现什么？你说，为什么 Emily 老师的课程是免费讲座？不是要我们后面不是我们讲座都会风创业办的都会收一个费用吗？对不对？那收费用的那为什么它是这个？很简单啊，那个是你各自发挥，这样了解吗？平台我们在办，一定要有费用啊，没有费用平台怎样？是谁要出？所以平台在办，我们包括办什么活动，我们尽量把那个所谓的客户他要支付的费用，我们会压到最低，但产生的效益要最好，价值要最高，这样子才会来嘛，对不对？但是如果你像婉文一样，假设你在中和区，你认识好多团体，你就跟 Emily 老师讲说，我可不可以请你来帮我这讲座是没有钱，是免费的啊，你可不可以我有100个妈妈啦？那 Emily 老师你要不要来讲一个免费讲座1个小时？不好意思，没办法收钱。觉得 Emily 老师会拒绝的，麻烦举个手看一下，只要他有时间。应该不会吧？应该开心都来不及吧？100个妈妈让他去讲的，应该开心都来不及吧？对不对？所以这个东西，这种零散的活动是你们自己可以去规划的，然后可以跟平台的所谓的产品提供者，甚至我们平台来提出你的需求，来提出你的需求，我们来做协助。所以它的变化性是非常非常多的，大家不要拘泥在一个思考模式里面，就是说一定要怎样我一定要变成一定要来参加你的活动，我才可以成交，有一定是这样吗？没有，就没有啊，活生生的他就没有啊，他就自己一个人就搞得很好了，对不对？所以婉文的模式是大家可以用心参考，是很棒的模式，好。那再来我们刚刚讲到说，你成立自己的架设自己的 Google 粉丝团，对不对？那当然你要用你自己的名单收集页嘛，对不对？比如说你用 Google Document 或者你用 B-Class 收集名单，你一定是让客户的名单收集到你自己的名单系统里面，当你收集到名单系统里面呢，你再到你之前不是报名吗？假设5个人报名，你就要到风创业的官网的表单，会有一封用表单，你就在这边把你客户资料填进去，因为我们的收款的窗口是统一的，就是由那个 Max 他的这家公司富足顾问公司吧，由他的公司统一收钱。因为如果风创业的名字打出去，结果每一个人都用自己的账户收钱，你是客户，你会觉得这个团体在干嘛？会不会？因为我们这个问题也有思考过了，因为它还有税的问题，所以其实个人是没办法处理的。你要自己收，那你人家说你要不要开发票给我？我们在平台上，我们现在目前的规划，我们是朝着都开发票的方向前进，因为要做大，就是不要让人家卡看。因为那个最近网络也流传一些新闻，很多在做网络行销收课程钱的，就没有报税，账户被查封了，一个还蛮有名的所以这个事情就是我们尽量去避免掉，尽量避免掉他有没有觉得我们尽量去避免掉那个东西？等一下大家看到我们在给的奖金趴数，有没有觉得说这个你还要承担，还可以给这样，就可以知道我们是多有诚意在做这件事情。好 ，OK。然后再来，你填完表单以后呢，
会有你的客户会有几种人，第一个，他是不是已经付款到付足了，到公司了，对不对？他付款，但他人没有到，有没有可能？有可能吗？他有可能会要求退款嘛，对不对？他要退款，我们还是要退啊，对不对？那他也有可能说，他接受我们给他的建议，就是说，那你可以保留到下一次的讲座，钱就不退也可以，对不对？好，这个叫做已收到款。假设没有退出去，这个款已经确实入到我们平台的账户系统里面的话，这个名单就才纳入归属。以有没有消费过为准，简单讲是这样。好，那假设他付款，人也到了，这也一样纳入归属。假设他没有付款，那比如说他说我要现场付钱，我付比较多没有关系，我现场付钱。结果他当天人没到，可是你是不是已经把名单填到我们的后台了，对不对？对。这个是不纳入归属系统的，这样可以理解吗？是不纳入归属系统的，因为要有一个认证标准嘛。我们的认证标准就是，任何一个人有在我们这边付过钱，我们也收到还款了。不管是300块的讲座，或者是3万块的课程，都叫做有收到钱。有收到钱，我们才会纳为归属。需要举例吗？不用举例嘛，不用举例了哈。那个名单就是没有归属，没有部分都不算的。你不要说什么我那个已经有，所以你会在那个公版上面看到的那个，我们说名单大家都看得到嘛，对不对？你丢进来的东西是我们确定已经成为归属的，我们才会丢到这个上面。那你说我还有5颗，那个我不是已经丢到后台了，怎么没有上去？他没付钱啊，那不能上去啊。那个还是大家可以去发展的，对不对？好，这样了解吗？好 ，OK。然后再来，你的归属名单，第一个你可以自己追溯，我们平台也会帮你有名单嘛，你可不可以自己追溯？当然可以啊，你认真一点，自己追溯也 OK。好，我们平台也会帮你做什么？做追溯的动作。好，做追溯的动作，因为我们在后台的名单系统管理，我们就会分门别类。那因为我们每个报名表单，我们都会去询问客人，你还对什么课程有兴趣，打勾。当课程他打了勾之后，我们就把它归类到他对哪一个课程有兴趣的那个族群。所以当我们有开课讯息的时候，你可以自己追，我们也会帮你追。那这样会不会比较好？好，应该是比较好。应该是比较好，跟大陆比较轻松一点。然后再来，从此以后，这个客户只要在平台内成交任何的产品，我们就拨奖金给什么？给联盟商。所以有可能是你导了一个活动，你导了100个客户进来，结果你半年都没有做，可是半年每个月都有收入，有可能是非常有可能的。而且我们的佣金比又第一个高，我们的单价也都不是挑那种很便宜的东西。比如这个1000块，分个38。好像对，没什么 feel。我们都会挑比较优质的东西，但它当然它价格就是不一定的，就是有各种不同的价格。OK， 好，那大概就是我们现在就是我们整个营运模式大概就跟各位报告到这边。